刚才你怎么突然把声音关了？我想试探试探他。试探什么？如果是个普通人的话，他一定不知道这个开关代表着什么。我动开关，他肯定没有反应。但是如果他是军统的人的话，他一定清楚这开关代表着什么。我拨动开关，他一定会有反应。刚才你也看到了，他没有任何反应。嗯，你为什么突然拔枪？你们都说了些什么？我想吓唬吓唬他。吓唬什么？我问他，那王小顺多次想要暗杀我，而且他的商贸公司的人多次和这王小顺一起下馆子吃饭，到底为什么？他怎么说？他当时被吓懵了。他说这王小顺呢，是为了吃回扣，所以把公司里每一个人都挨个都请了一遍。哎，说的也是，人做生意嘛。这个回答倒是滴水不漏。是啊，按照我们现在掌握的情况，也真拿他没办法。那下一步你打算怎么做？外送内奸，先把人放了，然后安插一些人在他商贸公司周围盯着，一有动静立马抓捕。可以考虑。你想过没有，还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他明明知道这个开关的作用，却装得什么都不懂。他明明知道你不会真的开枪，却装得很害怕。哦，这么看来，这个人是我们调查所有史以来遇到最强的对手。干我们这一行的，怀疑应该是我们的本能。谨遵教诲。别说昨天一抓到钱，是啊，今天你说怎么回事？人心不太好，怎么干了这？各位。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好，待工作吧。走吧。我们这次能够成功的离开，纯属侥幸。敌人那边还没掌握我们和小顺来往的实质性证据。高晨这次有点奇怪，也不知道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那公司的业务还要继续做吗？做，照常营业。不要进新货，有多少卖多少。敌人现在还在监视我们，等他们放松警惕了，尽快取消这个据点。是。对了，高晨那边的行动一定要尽快，他的存在对我们是个巨大的威胁。好。Thank you.
请来。 去求高晨，让他放过你们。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云龙，你去求那个姓高的，怪不得他那么奇怪，原来是因为你。对不起，新的行动计划是这样的。 韩少明认定我是汉奸，所以对我的暗杀不会停止。要不要我向上级申请，派人来保护你？不必了，我会规避他们对我暗杀的风险。不过换一个角度来说，他们对我的暗杀锄奸行动，反而能够消除林灿荣对我的怀疑。这次我金堂被抓。 说明商贸公司已经被敌人盯上了，除掉高晨的机会不多了。下次行动不能再有任何的闪失。一定要杀他吗？不杀，不行吗？吕小姐，因为需要你在韩院做卧底，有一些情况我没有告诉你。其实，有件事情你应该知道，也是最应该知道的人。 知道我为什么要除掉高晨吗？因为他是汉奸。不光因为这个，根据我们所掌握的情况，你父亲出事的当天，热血青年团根本没有行动。当时，唯一有可能接近并且杀害你父亲的人，就是高晨。 这不可能！高晨，他从火车站带我回来的时候，我看得出来，他是难过的呀。骗你，对他来说只不过是雕虫小技。骗我？他为什么要骗我？我爸爸被杀害的那天，是我们订婚的日子。 如果他跟我结婚，吕家所有的产业都是他的，所有的都是他的，他没有理由害我爸爸。海源落入高晨的口袋，只不过是日本人的赏赐。高晨是情报科的科长，他鞍前马后的为日本人做事，你父亲却在抗日，这才是他痛下杀手的。 你跟高晨进去以后，我们的工作人员会在后面跟你一起行动。记住，进去之后一定要看这扇窗户。如果一切顺利，窗帘会打开；如果窗帘关上，说明出了意外，行动取消，必须马上离开。什么意外？比如狙击手出了问题，比如行动暴露了。但这些都不是你能决定的，你需要做的。 就是把高晨领进咖啡厅，让他安安心心的喝咖啡。你放心。如果高晨答应，今天晚上12点，你在房间内开关2次灯，我在韩院外面可以看得见。如果他不同意的话，不会的。如果他不答应，我就用你教我的办法，让他答应。 我又教你什么办法了？就是女人对付男人的办法。我说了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因为你的任务就是约高晨喝个咖啡，其他的不需要你做。 刘汉之，
你好歹也在组里待过一段时间，怎么一点新的办法就没学会？别光想着用美人计来完成任务，知道吗？可是当初找我的时候，你们就是这样教我的。你们不就是想让我用这个办法吸引男人吗？还有吴克，接近吴克的时候，你就是这么跟我说的。我当初找你过来，是因为你对高晨根本就不需要使用那些下三滥的手段，你对他来说根本就不是那些外面可以鬼混的女人，他喜欢你，你不明白吗？他根本就不喜欢我，我脾气又差，犯罪的又烂，还不如那些鬼混的女人呢。怎么，他不喜欢你，你有点失望？失望？我为什么要失望？该失望的是你们吧？你们现在肯定后悔来找我吧？你们有的是厉害的特工，只要是个女的，都可以在他身边做管家，获取的情报说不定比我还要多呢。我要走了，我说出来买茶叶，太久了，他会怀疑我的。那你呢？你喜欢他吗？我怎么可能喜欢他？你确定？确定。那好。你看清楚了，明天会有这样的一颗子弹在你的面前射入高晨的身体，如果不出意外，他会一枪毙命。我再问你一次，你确定对高晨没有个人感情，明天可以顺利的完成任务？回答我。我确定。好，我会提前把枪藏在咖啡厅的洗手台下面，如果出了任何意外，用这把枪自保。你为什么不让我在韩云一枪打死他？你会开枪吗？手枪是给你自保用的，不是用来干蠢事的。子弹会上好，你只要这样上保险，瞄准，扣动扳机，瞄不准没有关系。手枪通常是盖着射击，你只要能开枪，让对方接近不了你就可以。回去吧。高晨不是你这样人能干掉的，我警告你，回去该干什么干什么，不要打草惊蛇。我这是为了你好。王科长刚刚来报告，派去跟踪韩寿明的人跟丢了。看来这个韩寿明并不像他所说那样只会卖灯泡。甩掉我们的人，那就是说他今天想要见的人办的事儿不能让我们知道。哎，吕寒之跟韩寿明还有来往？应该没有了吧，之前韩寿明追过吕寒之，现在他自身难保，恐怕没时间再追了。那就好。
好，这里是韩元。你怎么这么久才接电话呀？我出去了。上哪儿去了？我去买茶叶了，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你忘了？李管家，我要提醒你啊，没事儿别到处乱跑。我肚子饿了，我马上回家，准备好四菜一汤，听见没？哦，知道了，你早点回来吧。怎么不说个不字呢？奇怪，茶叶罐明明放进去了，怎么没了？老板，我要半斤碧螺春。我回来了。哟，这么多菜啊，是你做的还是饭馆买的呀？饭馆有卖这么难看的菜吗？这倒也是。你要的四菜一汤还行吗？四菜一汤，哎呀，我只是随便说说，你怎么当真了呀？当然，拿你的钱，当然要听你的话。吃饭吧。哼，我还以为你不会做饭，所以啊，去了趟饭馆。本来想给你买蟹粉汤包，卖完了，只有烧麦了。嗯，你买什么我都喜欢。我记得你说过，你不爱吃烧麦的，说太黏。今天饿了。嗯，所里发了些罐头，还有吃的，你带给伯母。虽然我知道你对我的东西一向不屑一顾。怎么会？都是好东西，我替姆妈谢谢你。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我哪得罪你了？谈不上得罪，就是我有一个问题，一直想不通，想得头疼。说来听听。你说，我爸爸到底是被谁害死的？你怎么突然想问这个事儿？突然吗？也许你会觉得突然吧，但是对于我不会，因为是我爸爸，我每天每夜每时每刻都在想这个问题。我说过，这件事情远比你想象的复杂的多。是吗？复杂吗？你又在外面听说了什么？听说了，听说了很多。有人说凶手是热血青年团，有人说是生意场上的对手，也有人说是身边最亲近的人。身边最亲近的人，你、伯母还有我。没事的人一样，跟我一起讨论我爸爸的死。今天你去哪儿了？去见了什么人？告诉我。高晨的若无其事让吕寒之无比愤怒。到底是这个人太会伪装，还是自己太业余，竟看不出他有一丝愧疚和慌张。
我去买茶叶，没见什么人。你要不要检查一下？我常买的。可我记得你出门的时候是拿着茶叶罐的。我弄丢了。我提醒你，别和商贸公司的人来往，尤其是那个姓韩的经理。调查组虽然把他放了，但不代表着停止对他的调查。我现在只想好好休息。对任何人、任何公司都没有兴趣。那就好，毕竟我们是差点订婚的人，我不想你有事。要不我来洗吧。不用了。吕管家果然是越来越勤快了。不过商贸公司这件事情过去之后，我就不会再留你了。你辞职那天呢，我会开车送你想要去的地方。如果你想在上海找一份工作的话，我会为你写一封介绍信，里面会充满对你的赞美之词，也算是我这个老雇主对你的一份心意。高晨，星期天你可以放我一天假吗？可以啊。那你能陪我去金门咖啡馆喝咖啡吗？你怎么突然想去那儿喝咖啡了呢？以前爸爸在的时候我们经常去，很久不去了，有一点怀念。你还是自己去吧，我们一块去不合适。你还有事情吗？有。你说。我睡不着。高晨，星期天你应该不用上班吧？我最近很忙，走不开。再说了，我也不喜欢在咖啡馆里喝咖啡。你当管家这么久了，应该知道我的习惯，连这个情报都没掌握。高晨，你就当是陪陪我吧，我就是想找个朋友叙叙旧，我不会耽误你太长时间的。这样吧，我放您天假，你去找你的朋友。
和他们一块去。哎，可是我没有别的朋友了，美凤她去日本了。我之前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把你留在韩园是不想看到你出事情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我是你的雇主，我没有义务陪你。可是，我就是想叙叙旧，喝喝咖啡，这样也不可以吗？而且，我也不只是你的管家那么简单啊。正是因为你我呢，有一段陈年往事，所以我们俩要保持距离。叙旧的话，我们俩在韩园叙旧就行了，干嘛跑到外面去？整天出双入对的话，你说我将来怎么再找女朋友啊？我不信，我不相信，高晨。我不相信，我跟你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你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。外面的女人可以做到的，我也可以。你想干什么呀？害怕？我怎么可能害怕？好吧，你不是说你想和外面女人一样吗？那搂住，这样才会显得主动。啊！你的身子怎么这么硬啊？瞪着我干什么呀？含情脉脉的看着我。高晨，停电了。你不去修一下电闸吗？啊！停电了才会更有气氛。反悔了？反悔？我怎么可能反悔？我高晨，你干嘛？你躲什么呀？你干嘛躲我呀？胆子这么小啊？你上在酒楼亲我的时候。感觉很熟练。哎呀，你发什么神经啊你！啊！你有时间找舞女，为什么不能陪我喝咖啡？吕寒之，我去修电闸去。我出来修电闸带什么钥匙啊？你出来干什么呀？你为什么不带钥匙？我没带。哎，顾大叔不是有钥匙吗？他这两天家里有事儿，晚上回家了。嗯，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我会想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你哪那么多问题啊？我先要修电闸，修完电闸自然就有办法了。怎么办啊？高晨，现在几点了？11:30。11:30，还有半个小时，我就该给韩经理发信号了，怎么办啊？高晨，半个小时之内你可以修好吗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有急事？
我能有什么急事啊？瞎说。我就是冷。这就是办法。进去吧。哦，原来你这个人真的会溜门撬锁，我就说你会，还不承认呢，真是。行了，赶紧进屋吧，去吧。怎么了？很黑。乖乖的在这待着啊，我很快就修好。外面好黑啊，你怕不怕？是我害怕还是你害怕呀？我不怕啊，要不我给你举个灯吧。你说你胆子又小，怕冷又怕黑，要你这管家有什么用啊？那放手放手，修东西。谁说我一点用都没有啊？我觉得我很有用啊，我可以给你做伴儿啊。那这么黑你不怕吗？我怕，我就勇敢的说出来，不像你藏在心里，害怕也不敢说，胆小。是是是，我怕。行了吧？我问你啊，你明天真的这么想去咖啡馆吗？你在韩院也待不了几天了，就当提前给你践行了。明天想几点去？我想下午2点左右。行，我们先去喝咖啡，喝完了带你看场电影。看完电影之后，我们就在外面吃饭，你就不用做了。高晨，你为什么会突然答应呢？答应你不好吗？雨涵芝，以后不允许你再说自己和外面女人一样的话。他们怎么能和你比？连给你提鞋的资格都不配。
是的，我今天有事儿不来所里了，我昨天就请了假。嗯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就现在吗？好，我马上过来。主任，找我什么事？刚才啊，我突然请假了。啊，有点私事要办。哦，什么私事？我约了旅管家到咖啡馆，到那儿去聊点私事。哪个咖啡馆？金门咖啡馆。赶紧跟我来，今天啊，你得好好谢谢那个王科长。这是王科长今天上午抓获的韩寿明的人，已经招了，他跟韩寿明都是军统。这王科长效率挺高的啊。对，王科长真厉害啊，这么快就审出来了。高科长，多亏我快，他交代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，跟你有关。跟我有关啊。今天下午两点，金门酒店咖啡馆，军统要实施暗杀行动，暗杀的对象是谁？你。这个人叫石瑞，他是韩寿民的外勤，啊，他已经交代了，说韩寿民呢是军统上海站行动组的组长，他们的联络点就是光明商贸公司。今天下午的行动呢，他被安排在酒店对面的一个房间里拉窗帘，这窗帘拉上就代表行动取消，窗帘打开就代表行动继续。他还交代了其他人吧？交代了几个，不过也都是外勤，公司里的人他不认识。嗯。啊，他还交代了今天的暗杀行动是近距离暗杀，那也就是说，今天下午进入咖啡店的人都有嫌疑。高科长，你怎么想起来今天去那儿喝咖啡啊？王科长，你不知道吗？前两天我和旅管家吵了一架，我们现在在韩园里吧，每天抬头不见低头见，特别尴尬。再说我和他的关系也搞得不清不楚的，我觉得有必要约他出来，找个正式的地方啊，把话说清楚。金门咖啡馆这个地点是你选的还是吕小姐选的？我选。前阵子不是韩月出事了吗？在这之前呢，这旅管家经常和林小姐约在外面喝咖啡，就在金门咖啡馆，所以我觉得在那个地方呢比较容易让她熟悉和放松，不会像在韩月里聊着聊着就吵起来了。哎，行，王科长，你算是救了我的命。这事儿过了之后，请你吃饭。高科长，咱们兄弟之间说这么外道的话干嘛呀？啊，小事小事。谢谢谢谢。主任，嗯，往事知多少，往事知多少，下楼昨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，月明中只是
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。